大家好，我是 Wayne， 这一集是日本江户时代系列的第七集，也是江户时代晚期的最后一集，水野中邦。幕府在上一集的大御所时代中受到内外两边的威胁，幕府在国内的权威受到严重的打击，如果不好好的重建幕府的权威，实在很难继续统治下去。因此这个时候就出现了一个叫水野中邦的人物，进行了一系列的改革，是江户时代三代改革的第三弹，名叫天保改革。究竟水野中邦能不能够为幕府力挽狂澜呢？就让我们看下去。水野中邦出身并不低微，他是九州唐津藩藩主的儿子，在他18岁的时候就继承了父亲的位置，成为了唐津藩的藩主。但水野中邦野心很大，并不甘心当一个远离江户的小小大名，他目标是进入幕府做可以影响全国的大事，因此他便申请调到离江户更近的地方，甚至买官也在所不惜。结果他成功被调到现在是静冈县的病重藩，并成功接近到将会成为第十二代将军的德川家庆，也顺利拿到他的信任。待第十一代将军德川家齐去世后，德川家庆便任命水野中邦为首席老中，更让他带领幕府进行改革。水野中邦拿到实权后，首要任务是带领幕府重拾管制的权威。大家还记得上一集的大延平霸蓝之乱吗？在幕府的管制下，人民没有饱饭吃，也对幕府失去了信心。除了内部的混乱，幕府也要面对西方国家的开关威胁。在这样的困境之下，水野中邦便借鉴之前的两次改革，享保和宽政改革，开始了他的天保改革。但是以往的经验真的还是适用吗？为了让在江户的剩余人口回乡进行耕作，增加生产力，水野中邦发表了人反法。其实这个人反法与宽政改革中的旧米归农令非常相似，目的就是让人民离开江户。但水野中邦的做法比宽政改革的松平定性更为独裁，包括禁止在江户注册新的户籍，强逼初到江户的人回乡，如有不从的人更会被罚死刑。可见水野中邦这个人啊，是个为求达到目标不择手段的人。当时社会的物价太高，令人民生活困苦，因此水野中邦便解散了朱重建。大家还记得朱重建是什么吗？忘记了的朋友可以重温田造一次那一集。简单一点说，朱重建就是某一个产业或物品并得到幕府认可的独家经营商，可以操纵市场的价格。水野中邦解散了朱重建后，市场回归自由竞争，物价过高的问题也得到改善。但这项政策危害了既得利益者的利益，乡人们都强烈反对水野中邦，导致这项政策进行的并不顺利，最后令市场一片混乱。上志令是另外一个水野中邦危害到既得利益者的政策。当时水野中邦把江户和大阪等大都会附近的土地收归幕府手下，把原本拥有这些领地的大名赶到偏远的地方。水野中邦希望以此增加幕府的收入，这就是相制令。但我相信白痴都能猜到，相制令会引发大名们的强烈不满。如果没有好好的去安抚这群失去领地的大名，只会令幕府的威信更加低落。奈何水野中邦在执行相制令的前后，真的什么安抚工作都没做，
试图用强权压倒大明门，结果相制令很快就在众人的强烈反对下被迫撤回，幕府的威信再进一步下降。水野中班在内政方面好像破坏比建树要多，但在外交方面又如何呢？在说明外交政策之前，我要先交代这个时期发生的一件世界大事，就是鸦片战争。英国在鸦片战争中打倒一直被日本视为大前辈的清国。鸦片战争令幕府意识到西方强大的军事力量，并开始害怕日本会成为清国后西方的另一个猎物。幕府为了避免成为西方的另一个猎物，所以接受了高岛秋帆的意见，积极加强军备，并开始西洋式的炮术训练，并指示各大名在自己的领地强化守备的设施。大家还记得上一集大隅所时代德川家齐的异国船打发令吗？水野中班看到鸦片战争中西方强大的军事力量之后，心知异国船打发令这种强硬的外交手段最终只会引来西方国家的攻击，而日本当时的实力根本没有胜利的可能，所以他便撤回异国船打发令，改为推出薪水给予令，内容是对经过的西洋船只给予水和颜料等补给品，避免所有不必要的冲突。但这项政策只能为幕府买下时间，并不能解除西方对日本的威胁。水野中班在天保改革中很多政策都推行过急，而且在没有周详的计划下进行，导致严重损害了既得利益者的利益，最终失败收场。问题不但没有解决，反而更加恶化。而天保改革也在短短三年的时间就宣布失败，水野中班也黯然下台，而幕府的权威依然十分低下。在他下台后的八年后，日本迎来改变历史的事件，就是1853年的黑船事件。此时也正是走进幕末的时代。有兴趣知道后世如何发展的朋友，请到我的频道观看幕末的影片，看看长达260年的德川家户时代是如何终结的。说回水野中班，我觉得就算他政治的能力更高，但受时代的限制，我相信他也不可能带领幕府力挽狂澜。不知道你同不同意我的想法呢？欢迎在留言区说出你的想法。最后，如果大家喜欢我这个影片的，请按赞和订阅，让演算法把我的影片分享给更多的朋友。谢谢，我们下次见。